做的话，其实你会发现就要验证一下。基本上我一个验证的方法很简单，这边这么多啊，每次要 enter 太麻烦，我干脆把这些复制直接怎么样执行的时候，就把它怎么样直接给它贴上就好了。因为贴上它刚好后面都会 enter， 它后面也会有 enter， 所以贴上之后呢就自动执行了。OK， 然后呢最后这个999没有 enter， 所以变成这个99我们要是 enter。然后会这个 enter 下去的话呢，它刚好会得到-388。OK， 不过刚好这里面是有负数啦，所以如果假如没有负数，如果我们 mini 原来是0的话，那会变成最小是0，那就有错误。所以我这边干脆把它改999好了。这里一个方向思考的方式那再来的话呢，还有哪一些可能会遇到的问题呢？其实也不算问题啦，像这样写完之后除了if else 这个是比较习惯里面的话会多一个 if， 等于是在逻辑判断里面还可以在逻辑判断，这没有问题了可是只是说你要记得要缩排。那当然我云端放的程式还可以让它更精简，什么精简法呢？你可以怎么 l 什么呢 l if， 就直接怎么样逻辑就在这边判断但是你缩排的位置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再往前 shift 加 tab， 把它去。全部了，记得这边要这个 tab， 然后这边要什么，再一个 tab， 那逻辑的话跟这样，应该这个地方 elif 逻辑判断呢就直接写在这里就好，然后呢就直接把这个执行的部分写到这里，这样的话呢，等于就不用再多一个那个 else。把 if 就直接在这边判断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啊，少写一行。不过如果你不习惯的话呢，没关系，你多写一行倒也无妨嘛。OK， 所以这样来又可以少写一行，然后执行结果一不一样？基本上逻辑执行 enter 一样-388。OK， 所以呢，基本上呢，大概有几个地方可以再强化的，这边可以变999。不过跟各位讲考试的时候你用零用就其实都可以啊，只是说你将来如果自己要写的话，可能要顾虑到，如果说它输入的这个整数里面没有负数的话，那会是 bug。OK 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如果说我不要这一招，我希望怎么样？我希望有点像 Excel， 各位应该有用过 Excel，Excel 就是一个清单。那这个清单的话，假设我们打开 Excel。那我怎么样呢？我可以把这个资料呢，先贴到 Excel。OK， 那如果你贴到 Excel 之后的话，你这边只有值好了。OK， 你可以用一个什么呢？插入函数里面有一个什么呢？统计类吧，统计类里面有一个 mini 的 ，mini 的函数有没有？它就可以怎么样呢？跟它讲说你这个范围，帮我抓出最小的。最后得到也是-388，有没有？那如果说呢，在 Python 里面要做出一样的动作的话，OK， 一样的动作，第一步你要学会呢，怎么样把你输入的资料呢，先放在一个清单里面。清单的话，就是实际上就是我们前面讲过那个 list， 如何把它放在 list？ 这个地方的话呢，list 这个这种资料形态使用的方法，你可能要注意两个地方。第一个，你必须在开头地方建一个空的 list， 也就是我即将要产生一个清单但里面先没有放东西。第一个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如果你要放里面一个一个的资料的话，你必须在那个 list 后面用一个方法叫 append， 用 append 的这个方法把东西放进去，这样的话呢。就可以达到我们要的这个结果最后的话一样，我们再用什么？用 mini 的这个函数，因为 Python 里面刚好有内建 mini， 直接用 mini 来取得最小值，所以怎么做？OK， 那我把刚刚的程式做一个修改也就把它改成像这样，如何做修改跟各位把它稍微把刚刚的程式也许拿来做简单的修改，这个。如果我要把它改成用 list 这个地方呢该怎么做？OK， 首先第一个如果你要把它改成用 list 的形态，第一个我刚刚讲过
你必须宣告，不是宣告啊，初始化一个这个串列的变数，也许我名称叫做 list 一好了，等于什么呢？没有东西，没有东西的话啊，请你就放一个什么中括弧，表示说啊，我现在开了一个这个清单哦，不过你会觉得这好，哎，这有点麻烦呢，在那个 Excel 里面哦，打开就有了，没办法。 Excel 现在太方便了，因为有人用了 Excel 就回不去了，对哈、哦，所以那 Python 的话呢，变成要程式化，把滑鼠键盘的动作呢，都变成要用程式来写了哈、哦。好，第一步哦，我们建了一个空的 list， 接下来的话呢，这几行都一样 break 到这边哦，那只是说后面的话哈、哦，这些呢要把它 delete 掉，那我要怎么写呢？哎。 如果当他输入了一个值，假如不是999的话，是999的 break， 如果不是999的话呢，我要做什么？我就怎么样，把那个 A 放到串列里面去。那可是要怎么样把 A 放到串列里面去哦？其实特别注意哦，就我刚刚讲的，我们不是有个 list 一吗？点，特别注意哦，第一个方法就是叫 append。 append 就是什么呢？把资料放进去的意思 ，OK， 所以呢，我们就把什么放进去？把 A 放进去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逐一逐一的放，最后当然我先不要去比较大小，我就 print 我就 print 什么，把 list 先 print 出来 ，list 一 print 出来 ，OK， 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来看一下，假设我执行哦，特别注意哦，我现在还没有比大小，我现在直接把这个串列里面的东西把它 print 出来。 那我执行哦，一样哦。第一个哦，他会问我说，哎，你把资料放进来，那一样，我这边把刚刚那个清单一样哦，通通都贴上一下。最后 Enter 哦，有没有发现？底下呢，他就帮我怎么样，把这个串列里面的东西，通通都 print 出来了。其实就长这样嘛，也就是它本来是一个空的。 那如果我 append 了一个 29， 他就帮我放一笔资料，再放第二笔，再放中间加一个逗点，第三笔，以此类推，到负388为止。有没有？但问题来了，我最后是希望什么？把这个清单里面最小的抓出来。那最小抓出来很简单啊，就怎么样？其实啊，你只要做一件事情啊，就是在这个 list 外面怎么样？再包一个函数，叫什么？叫 mini。 所以你就外面哦 ，list 一外面包一个 mini 小括弧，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只留下最小那一个，就是什么负388，我直接执行一下。OK， 我然后把它怎么样贴上 Enter， 负388出来，有没有？结果一不一样？一样嘛。可是两者逻辑哦，其实呢，好像还是有那么不一样的地方，但是。 以那个程式的复杂度来看，好像反而这个是比较简单的，因为程式至少少了一行嘛，对。可是呢，你必须要多学会两个学会多两行，第一个如何建立一个空的 list， 第二个如何把资料呢放到这个 list 里面去，最后再利用 mini 把最小的取出来。OK， 那这个部分请各位试试看好了，我建议啊，以后要我来写啦，我可能还是会写这种方法，因为将来简单的事情，刚刚那个还可以，如果你要稍微资料复杂一点的话，说真的，没有人在那边一直比，如果你要比的这个数字很多的话，或条件很多的话，那你还是只能用 this 啊。OK， 而且以后像。 你资料来自于那个外部，像来自于档案啊、资料库啊、网络啊、云端啊等等的，大部分还是都放在串列里面。所以啊，以未来性来看啊，还是建议把这个学好啊。如何把资料放到串列里啊？其实关键就是什么 ，append 哦 ，OK 哦。那将来就可以跟像资料库做资料交换，比如说我要把资料从资料库捞过来的话，大部分也都。 读一笔 append 一笔，读一笔 append 一笔 ，OK 哈，来画面再还给各位试一下哈，来画面切一下。
哦，所以这一题的话，第二种解法就等于就是说利用那个 list 去完成找出这些资料里面哪一个最小的方法。OK 哦，试一下好了哈。那两种写法其实当然你如果未来针对考试都可以啦，哦，因为它没有说一定要你用一个所谓的标准答案，哦，结果是对的就可以了。